在拉里还小的时候，他的父亲是一位守墓人，所有埋葬的人物都会被其尽收眼底，人们根本不会想到自己死去的亲人还会被人惦记。每到深更半夜，男人都会将小拉里叫醒，不知道是不是他对拉里有很大的偏见，任何苦力活从来不让哥哥家里做。趁着夜黑风高时，他会将小拉里带到墓地里，刚刚埋葬没多久的人还未安息，小拉里需要将对方再次掘出来，而他只会坐在旁边盯着拉里，等重新把死者的棺木打开以后，父亲会让他拿出所有值钱的东西，小拉里也只能照办。他会把陪葬品一一取出，但死者手上的戒指却难住了他。父亲随即扔出了一把剪刀，此时在小拉里的心里，他认为死者是无法使用这些陪葬品的，所以拿走也是心安理得。就这样，在如此的环境下成长，拉里的心里越发的变态。他不知不觉把自己的经历告诉了吉米。吉米随口问道：“他不害怕吗？”拉里表示：“死人是友善的，他们不会贬低你，不会顶嘴，而且太平静了，只要看着他们的脸，自己就会充满希望。”显然这番话让吉米觉得他肯定有大病。然而拉里接下来的话再次颠覆了吉米的三观。拉里表示，曾经有一个非常漂亮的女孩，生前是那么的高不可攀，突然有一天，女孩不小心从楼梯上摔了下去，脖子直接被摔断了。从那以后，她就不再那么高不可攀了。当众人把卫生打扫完后，拉里也开始询问吉米小时候的经历。此时的吉米也想起了苏珊的话，只有共鸣才能让拉里和自己越靠越近。于是吉米将小时候的悲惨遭遇讲了一遍。好在这是吉米真实的经历，加上吉米精湛的演技，竟然让拉里也带入了其中。他开始痛恨吉米的父母，而吉米也适可而止。他让拉里觉得仿佛被戳到了痛点，直接转身离开。事后，拉里询问吉米有没有想过杀了他们。吉米反问自己的父母吗？拉里却表示所有人。I don't understand. I soak a rag in starry fluid and put it in a mason jar in my van. If you put it over a person's face, they're out in seconds. Nothing to it. I gotta figure it's a lot more pleasant than being thrown down a flight of stairs. 吉米询问他为何要这样做，拉里表示只有这样他们就不会打自己了。吉米又问道是谁。Girls, What girls? Girls I meet. 过了没多久，家里找到了拉里，他表示最近警方经常去他们家调查，一直想找到能定罪的证据。听到这里的拉里却说道：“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那就说明自己离出狱并不远了。”